Hello，大家好，我是罗世杰医师，欢迎大家收看世杰医师543。今天要跟大家聊就是打呼的问题。我想我们周边可能很多人都常常会有打呼的问题。大家知道打呼可能跟什么有关系？有些人打呼声音非常非常大声，甚至有些人在自己打呼的过程中，连自己都会被自己打呼声吓醒，或者是突然听到，怎么自己在打呼？那打呼可能是什么样的形成？打呼可能跟舌头的肥大有关系，打呼可能跟呼吸道狭窄有关系，有些时候也跟本身的肥胖有关系，所以有好几种情况可能都跟打呼有关。那对牙科医师来讲说，我们能够治疗打呼的方法，比如说有时候是因为牙齿排列会造成口腔的排列方式有出现了一些异常，所以造成呼吸道阻塞，我们会利用矫正的方式把牙齿排整齐，去改善打呼的情况，或者会透过教病人训练弹舌头，做一些舌头运动，例如弹舌头，让舌头顺时钟跟反时钟旋转，去让舌头变得比较苗条，也可以减少打呼，可以减少到呼吸道的压迫。再来就是说，我们可能会希望病人能够练习把嘴巴闭起来，你会发觉很多人打呼的时候嘴巴都是开开的，所以如果今天用鼻子呼吸的人比较不会出现打呼的情况，用嘴巴呼吸比较会，因为嘴巴呼吸的时候透过舌头的共振，然后跟呼吸道就会产生很多扰流，你就会听到呼噜呼噜呼噜的声音。假设我们把牙齿排整齐，然后把舌头的功能训练好，然后还能够把嘴巴闭好的话，通常可以减少打呼的频率，可能可以减少打呼的声音，同时也会让身体的睡眠品质会变得比较好。我们有很多病人常常是因为打呼问题所困扰，然后透过我们去教病人如何练习吞口水、闭嘴巴、舌头运动，还有练习用鼻子呼吸以后呢，大部分的病人都跟我们说，他们打呼的状况大幅改善，甚至改善到就是说可能身边人都不会影响到旁边人的睡眠品质，这个东西本身是蛮重要的。再来，为什么我们会一直强调说我们想要去帮忙治疗打呼，是因为在打呼的过程中，其实我们的血氧浓度会降低的，就是如果正常人的呼吸可能血氧浓度有80%几，打呼的人血氧浓度可能只有60%几，那这样会有一个什么样的风险呢？当我们在睡眠的过程中，如果血中的含氧浓度很低的时候，我们可能会造成睡眠中的休克，所以它可能会造成脑中风的危险。那我之前有一个病人，就是因为他有很严重的打呼，结果他在睡眠中就休克了，所以马上就送去医院做急诊，运气还不错，他马上有救活过来。从那之后呢，他就来到诊所，然后去寻求怎么去治疗打呼的问题。经过医生的协助之下呢，他现在已经可以正常的睡眠，同时打呼频率减少很多，所以表示说他也减少了造成脑中风的风险。那所以看起来打呼真的是一个蛮重要的问题。我想在之后我们的节目里面呢，可能也会跟大家聊到怎么样可以减少打呼。其实肥胖也是个打呼的问题，所以如果我们能够有效的减重，也会有效的降低打呼。那今天先跟大家聊到这里，我们下次再见。